六讲系列活动于公益所隆重登场。这是文建会所属国立台湾公益研究所首度办理的奖项。2007国家公益成就奖由资深企业家王清双老师获奖。12月8日举行盛大隆重的颁奖典礼，由行政院文化建设委员会主任委员翁金珠亲自颁奖。热情可以决定一个的行情，脑袋可以决定一个口袋，机子可以决定一个的品质。我想这四句话用在我们王大师的身上是非常贴切。数十年来如一日，都是始终执着在奇异这个领域上。翁主委于颁奖典礼中表示，已经80多岁的王老师对奇异依旧充满热情。从近期的作品《玉山》也可以看出王老师对于台湾土地的浓厚情感。多年来，王老师对于公益人才培育不遗余力，对于台湾奇异发展也有卓越的贡献，让年轻一辈的公益家能受到启蒙，结合传统的技术及现代创意，发扬台湾的公益文化特色，创造出台湾新的品牌。王清双老师一生对台湾的奇异奉献心力，期望这位公益大师能继续创作，延续开创公益生命力。文建会媒体公关组南投报道。